深夜巷弄内，少年边跑边回头，什么状况？白色粉末有如暴风雪席卷而来。原来是一名帽 T 男手持灭火器沿街对车辆狂喷，现场一片白茫茫，有如来到冰天雪地。少年玩得好嗨，住户却笑不出来。车子和地板积得厚厚一层干粉，民众起床看到这景象，简直不敢相信，一家人停放在外面的车辆全遭殃。大家起来都傻眼。我早上花了大概好几个小时在清地上跟墙壁，这整片都是。对，然后现在清完，现在在洗车子。新北市泰山和平街2号凌晨3点多，多部车辆遭人破坏，短100公尺，10多辆汽机车被波及，其中3辆车受损严重。警方找到恶搞的16岁少年，他坦诚先在附近偷了2支灭火器，同行友人则撇清不知道对方在干嘛，两人辩称只是好玩，仍被以窃盗、毁损公物和涉违法送办。我觉得那些小朋友的态度真的很差，一点反悔的那个表情都没有，然后知道我要告，就本来坐着全部站起来瞪我。有的是哦，特别生日的用那个灭火器在庆祝吧，以前在公园他们也是有这样发生的。里长无奈，因为替年轻人收拾善后不是第一次，拿灭火器当玩具，小心害到自己。干粉吸入过多会出现恶心、晕眩，严重的话还会灼伤呼吸道。干粉对金属表面也有腐蚀效果，若侵入车体内，恐怕造成零件故障。这些维修费用最后还是落到家长身上。一时贪玩制造干粉血井，该负的刑责也跟着从天而降。TVBS 新闻前人简玉琪，新北市报道。网上看新闻，请下载 TVBS App 或直接按订阅 TVBS 新闻频道。